快过年了，常见的伴手礼像是蛋卷、牛轧糖、巧克力，这都是消费者的最爱。不过您知道吗？这些食物的热量都很惊人，像是吃下了四只蛋卷，得操场走快24圈才消耗得完，而三颗牛轧糖就等于吃下了半碗蛋。过年快到了，各式各样的伴手礼都是超高人气。不过可别吃太多了，根据杂志调查发现，吃下四只的原味蛋卷相当于吃了一碗半的白饭，要快走400公尺的操场24圈热量才会消耗得掉。而也是超高人气的牛轧糖，只要3颗就等于吃了快半碗饭。在淀粉跟糖的部分的话，其实最直接冲击的就是糖尿病的病人，在血糖控制上面就必须要非常谨慎，加一点点酱油，这是酱油。另外还有过年少不了的香肠料理，热量也是榜上有名。你可以用那个食物本身的油脂，好，当做它油脂来源，你不要额外再去加任何的油。比方说那个腊肉，你可以加一些蒜苗。过年一到，美味的伴手礼点心都超诱人的，可别肆无忌惮的拼命吃，还是要特别注意热量，要不然肥滋滋的食品吃下肚，后果惊人。